大家都在说极简风格太贵，装不起。其实我不认同啊，任何风格你一旦开始追求细节以及品质，都会变贵。而极简风格，你想花20万装出100万的效果，要学会做加法。我可不是教你去做什么无主灯呐、隐藏式踢脚线呐、或者悬浮吊顶之类。接下来的2分钟，你仔细听，有收获的给我点赞。我之前反复说过，这个世界没有绝对的风格，风格只是代表某一类人的某一种喜好。极简风格它只是代表你比较喜欢简约安静的生活方式。其实大家做的都是混搭，哪有什么纯粹的风格？如果你真的去做纯粹的极简风格，搞得像艺术馆一样，你觉得能住人吗？你会有安全感吗？不要去过分装饰，我们要倡导简洁生活，让心灵去产生一种秩序与宁静，达到精神的极度舒适，这才是极简的核心理念呢。但是啊，有个矛盾呢，过分减少不做，那就会寡淡平庸，甚至会变成一种简陋。到底怎样平衡过分少缺乏饱满，过分多又不够安静这两个问题呢？有以下三个技巧。第一个，大体块。我在原木风这一期啊就提到过，要去做统一面、统一颜色这个概念。根本原因就是我们要在这个环境当中去创造大体块，柜子去选择统一颜色的门板，不做跳色，去创造统一面。墙面选择大白墙，不是为了省钱，而是让它和地面、顶面形成一个连续的面。门也去做隐形无框门，让它融到整个墙里面，做一个整体。我们讲线条是轻松自由的，点是诗意又灵动的，而面呢，它是有沉稳、有气场的属性。平常那些你表达不出来的感受、现象，其实都有它背后的设计语言。而极简的气场，它靠的不是一种堆积和花纹，而是面的表达。衣柜统一，墙面统一，地面统一，顶面统一，颜色统一了，面就来了，那就自然变高级。另外一个大体块啊，体现在家具上面，沙发去选择厚重款式，茶几选黑色也能有一定的分量感。落地厚重深颜色的家具，天生比一些轻盈的浅色家具更适合极简。大体块，气场强，这个就是极简风格怎么看都怎么气派的原因。第二个，大反差。床头背景做成黑色，与白色的墙面形成强烈的反差，浅灰色的床床头柜去选择黑色，同样能形成强烈的大反差。颜色有大反差，一白一黑就能营造一种饱满丰富的感觉。还有正方形的沙发，我们去搭配曲线弧形的落地灯，或者比较粗厚的床啊，去搭配一个很细的床头吊灯。你看，这个讲的就是形体有反差。我们说有方、有圆、有粗、有细、有曲线、有直线，造型上的多维变化啊，你整个视觉就不会显单调。还有一个就是实木的床头背景，我们再去搭配一个玻璃材质的台灯，同时墙面再用一些粗糙的岩石材料，材料要有大反差，有玻璃、有木头、有岩石、有皮毛、有棉麻。极简的酷就体现在对于这些材料的大胆使用和创新。相比我们讲心中是只会用木头，是不是极简看起来更前卫更时尚呀？三，精湛的工艺。爸妈那边的装修啊，踢脚线总喜欢用瓷砖，真的是愁死了，哪怕大多数去用实木也是不够漂亮的。极简的工艺会把踢脚线提前预埋，实际效果啊是隐藏在这个墙里面的。当然真的这么做的确很贵，你就可以去用一些超薄不锈钢型材的踢脚线啊，那又省钱又高级，不是吗？同样一般情况，我们柜子都有一圈收口线，难看的要死。极简的工艺啊，是把收口线做在里面，外面呢就呈现门板到顶的做法，处女座看了都养眼啊。实在没钱，最起码收口线和门板统一颜色吧，也能变高级。苛刻的细节要求就藏在这些看不见的地方，你能深刻体会到这个工艺背后制作的用心。这里阐述的是一种时间维度的饱满，不在表面做粗暴的造型堆砌，而在色彩、造型、材质、工艺上去做一些精细的变化，达到一种含蓄克制的多，这是一种精神的饱满，而非肉欲的饱满。画家弗拉安吉利科说过，真正的财富包括怎样用很少的东西来获取一种快乐。与其说极简是一种风格，不如说是一种人生哲学，不为物质所捆绑，换一种方式让精神获取片刻安宁。关注与安美学，让家变美不再难。